徐志胜女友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孙谦孟子义为了志胜都快打起来了。咋的？咱你记住还有一寸之地吗？哥哥，你有多少个好妹妹？这次蒙看三傻里的三弟孙谦做客桃花坞，二哥徐志胜那叫一个大献殷勤，迎接时一个飞奔专门为好妹妹开门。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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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做错了。看着徐志胜高兴坏了的样子。 孟姐瞬间感受到了冷落，开始用专属昵称来尝试唤醒徐志胜。怎么回事啊，周周？凌峰哥哥，哎呦我的妈！但不过一转眼的功夫，徐志胜再次将孟姐的深情抛之脑后，忙前忙后的给孙谦拿吃的，还亲自给他切水果。哎呀，哥哥，哎呀！孟子义闻声望去，先是来个眼神杀在加上三个字的大名呼唤，被抓包的徐志胜啥也没说，屁颠屁颠跑去厨房，赶紧为我孟姐备吃的。徐志胜。 看我梦想，都马看了。就冲志胜这识时务的样子，咱大度的孟姐选择轻轻原谅。但看到给新来的妹妹拿吃的这一幕，怎么让人这么眼熟呢？不然为何仅凭一次节目，志胜就让江疏影连声夸赞？你那个幽默点真的是太棒了。 每次看到你，我就觉得很开心。当然能让孙谦吃醋的也是他们的兄妹情。此前因为孙谦想要看日出，但徐志胜对这并不感兴趣。不过因为妹妹想看，徐志胜就4点起床陪妹妹看日出。明天早上来看日出，就还没回复我，然后过一会儿还给我看，说这里可以看，你看这里行吗？我就很感动。在看日出的路上，妹妹拍着 vlog 看起来很兴奋，志胜虽然嘴上嫌弃，但是还不忘配合。太日出了啊！哎呀哎呀！ 记录一下，马上就要日出了啊！大家一起等了很久很久，原本以为这次不会出现，但当看到拨开云雾，太阳从海面上慢慢升起时，一切是那么的美好值得。哇！我在就只有这个空。哇！真的来了。 只有和朋友深深的体会到这种极致的浪漫，才明白有这么一个朋友是多么的哇塞。这么看大美女们为志胜争风吃醋也不足为奇了。哎呀，哥哥，哎呀，哎呀，你看看，你看看。徐志胜，你俩捧着盒吃的有点多了。 快，我孟姐，够吗？三个，行，够吗？都给孟姐。雾迷们，第二届桃花坞行为艺术节举办在即，悟道办邀请了一位特别的朋友。 带领大家共建桃花坞精神文明。开会，做个人吧，做个人吧，又来了。没错，行为艺术又来了，物理也迎来了新朋友。人类多样性样本在上新，迥异的个性造就了人与人之间的千差万别。我怕我驾驭不了他。 一个人的行为和态度，恰恰是其内心世界的体现。我好好奇你的烦恼是什么？我要，我觉得。换句话说，在人际交往中，我们可以通过观察一个人的外在行为，来推测其内心的想法和感受。咱把那龙珠给买了。真实的自我，源于每个人与其他人相区别的独特个性，并且外显于行为的细节之中。这么深奥吗？ 在桃花坞，每个人都可以充分表达个性，展露真实的自我。雾迷们，请在雕塑艺术家讲圣的带领下进行做个人吧行为艺术。来了，老师来了。欢迎欢迎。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们去年的星光大赏没就是蒋胜老师做的。贺弟孟子义，颁给我们了，这不？哎，是不是我们吗？你这么看，那些小袜子在我边上。对。 这点奖全让这屋人拿了，我们在这办个桃花坞大赏是吗？所以江叔，我们今天啥任务？这次来主要就是带着技能来，就想带大家体验一下
泥塑的乐趣吧。好，好。然后在小剧场，我准备了一个简单的泥塑教室，因为主题叫做做个人吧，所以我提前准备了一些人体的骨架，它的载体就是泥巴。你塑的这个人其实是代表你自己心目中你自己的这个形象，就可以直接的去传达你心里头的那个样子。哦，做个人吧。哦，这个是人的支架吗？对，每个人都得做一个人呀。但是做人好累啊。这先生别玩抽象了，你真的你好冷啊，怎么有你这样冷的人？那挺复杂呀，这个工具。快点妹子，坐前人旁边来。绳子啊，皱皱。哎，打打，哎呦我的妈呀，我现在我何德何能呀，你们原谅我这个。可别把我拉下水啊。哎呀，是每个人都要做一个人形吗？也不是，我觉得就是能自己想象的样子吧。就是在上面做泥巴人是吗？我第一次玩雕塑的泥巴，蛮新奇的。我要做一只马楼，很兴奋。玩泥巴吗？谁不喜欢？我要是有这身材比例的话就好了。你看腕线过裆这么多，穿啥不好看？你难道不是吗？你是女一号。变脸好快。谁现实有人类能长成这样吗？刘备，刘备双手过膝。对于你的言语我觉得很无语，但我有一种习惯了的感觉。就是怎么永远这么无语，你只要一讲话。你的为什么腿叉这么开呢？我在。哦，你在掰呢。你在掰它。你是把它掰直还是？把它掰弯。啊！别夹我，搞我！哎呦天！掰不动了。你要打掰，我给你打掰。不，我想把这个脚就是翘一翘，勾起来的。你这个人体结构很奇怪。还好他能立住了。这样艺人椅子人、啊、我就是这么写、啊、你怎么能艺人我就是想就是谐音梗被人三秒破掉了。我很想刻东西。可以啊，刻到了，刻到了，刻到了。你真的啊，怎么全是谐音梗啊？你们有没有别的不烂的梗啊？哎，你怎么没有人呢？他其实不是每个人都需要做一个人。哦，你可以不做人。那我就不做人嘛。张老师，我们一定要做人吗？那随便。我们做动物可不可以？可以，没问题。你刚刚说了好多遍，你想做啥做啥。如果我要做一个人，我要做一个什么人呢？我对自己没有定位。因为泥塑的主题说的是做你心目中自己的样子，我对自己没有什么概念，我不知道在自己的心里我应该是个什么样子。我看能不能摆一个打台球姿势出来。你看那个撒娇。那做个奥特曼吧。我的微信头像是个奥特曼，奥特曼又是一个心里有爱眼里有光的角色，我希望跟他一样很强。最符合我的就是奥特曼，我觉得做一个卡通童话一点的挺好的。那我就做个哥斯拉。可以可以，尾巴先给他翘起来。行。你真的是一个很残忍的人，这样子弄哥斯拉呀。你看你看他这个雏形，雏形已经出来了。你看我这哥斯拉出行，你出来了，你是那个，不是他这里还有两条腿，你等会拿泥巴给他插过来吗？对啊。我想来一个，拿啥？这个瓜。对对，用那个瓜。哎，我这个妹子，给我给我。我大学学过，我学陶瓷的。是吗？嗯，学材料的，他真的。对，我真正儿八经学的，老师。哦，那你很专业啊。用那个什么玩意儿？你做了个人吗？你可以质疑我的脱口秀水平，但你不能质疑我的雕塑水平。
干啥我就质疑你啥。哎呦我的妈呀，质疑呀，你那个问号，你这么爱质疑这玩意儿。就这样把它给铺上吗？对，你可以直接用手就好，像这样。你可以先塑一个造型，你等一下弄完它造型不好弄了，凹造型像。我还不听你的呢。他是一个有思想的人。但他让你做一个人，雪晴，马上就有人了。我想做个手，但是做出来像面包一样。面包手啊，面包超人的手。我知道了，我要做什么？我想起来了，这前期工作很重要。可以了。可以。开始。海涛哥要做大的雕塑是吗？我尽可能把我觉得能拿下来的。哎，你做的很好哦，你这个。但人家做的是这个。哦，你做这个。哎呀，天哪！哎呀，他伤害到了我。鱼身插柳，柳成荫。那要不我就大功告成。我真的没想法。哎呀，先做。做成啥样是啥样，是啥样？看，这又是一个人生的道理。我做好了。哇，好厉害啊！能感受到力量吗？就有点可怜你这个人。哎，你看懂了？我就是画了一个可怜的人。太可怜了，你那人有点。但你做的很自信。是吗？对啊，就没有思考。跟他这个人一样。没有，我的意思就是不需要太多犹豫的意思。啊，对，就是你就直接做出来了。对对对对。我也做好了呀，这么快。你小凤姐，你那啥玩意儿，你搁放一脑放一胳膊就做好了。马上填充身体。因为我没有什么想法，我就想把这个架子给它弄满了就好了。差不多了，我基本上完成了。那这都捏得很好哎，很漂亮。你看，你看我，你看玉文捏的那个。我天哪，我不能，已经开始具象。对呀，你这也太好了吧！哇塞，真的，哇，他这个做的还挺好。哇，你这个是个艺术品。对，就很王子奇那个好费泥呀。做个巨型哥斯拉，两条腿必须粗。我一块都不够，啊？你是要吃啊？一块不够。他这个切都不好切。你这样，不是？你从中间插一点，然后往下弄啊。这样是吧？对呀、啊。脑子是个好东西，我希望你能有。我看我自己，我感觉他像一个无敌破坏神。真恶心，真恶心！什么东西啊？你这尾巴真有点埋汰。好抽象。咦，它怎么粘不住哦？充满肌肉感的高级啦！你哥斯拉要做这么大呀？哥斯拉不大怎么跟奥特曼？你这在卷我，我奥特曼做不了那么大。他已经开第二图泥，真的。我本来只想做一个小奥特曼，但是我怕在哥斯拉面前，烦死了，烦死了！为什么要卷我？你现在这个上你方法非常专业，是吧？一条一条上是吧？对，挺像那么回事的，你这个。行，我就问你怕不怕吧？我太害怕了。我要给他改成奥特之母，他捏个腹肌，必须得给他要一个翘臀，能站起来吗？站了，哇，他是个扁脑壳。你知道当代年轻人最痛恨的就是自己是扁头吗？不许是扁头，高颅顶给我，高颅顶。没关系，奥特曼可不会在意这些。对的，强者从不在意这些。
我发现你们这一桌都是童话的那个童话主题的。我这个是人。我喜欢这个手。等一下，这是个手，很难相信有人的手长成这样。我觉得有想法，他就是他有他自己的想法，所以长成这样的。对啊，做出来的是一个在经历苦难的人，他上面会有很多手印，是我特意留上去的，就那些手印都是痛苦在他身上留下的伤痕，是一切外面的攻击给他留下的痕迹。今天多少号啊？16。哦，好，16，说的我都想吃16了。怎么了？怎么能让我冷一下？你还需要冷一下？每天都很冷啊你。我觉得我要搓两个眼睛给他。你弄挺好。哇，你这个太牛了，很精致啊，这个像动漫里的。对，你这个表情太好看了，真的。啊，真的吗？真的。只有你的有表情。你像在外头买的，你这个像。真的假的？有这么优秀吗？王玉文的那个我挺喜欢，他捏得很好。哇，我感觉王子奇那做得好好啊，他好厉害呀，那个哥斯拉太有天赋了。那个哥斯拉跟那个奥特曼都挺震撼的，因为他非常具象嘛。我特别羡慕就是捏东西然后脑海里面就一下就知道有一个非常具象的东西，然后知道自己要干啥。但像我这种就是不知道自己想要做啥，然后纠结脑袋一塌浆糊，然后也想不出来。完了，我要交白卷，老师怎么办？我要交白卷了。老师，我再做一个其他的。我现在贼有想法。那你可以多做几个。会写你就多写点。行。出来，你看我做好了。哇塞，可以。真不错，真不错。可以。真不错。你这个人好瘦啊。对。我这个人爱穿小短裙。可以，你这个很你。这腰真细呀、啊。还有蝴蝶结。嗯。全部搞定了。因为当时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蒋和梅蒂的人，然后我就想用这个人来摆一个惊人的姿势，然后这个 pose 就我经常摆的，就那个。我在桃屋经常就摆了这个姿势。非常好，完美。而且加了一个绿幕，这个背景嘛。后面背景可以变很多东西的，是吧？是不是很好看？姿势很重要吧，对吧？我做完了，感谢。那你指导一下他们哈，我还有工作要做。这人科又走了。老师，你看我这里边五个作品，非常好。感觉你那泥塑指名道姓的。这可是梦想。谁是梦想？为啥这是我穿着连衣裙坐着休息？像梦姐，你像梦姐。我发现有好多想做的人，有想休息的人，有想工作的人，有空心的人。哎，这个好像是我最想成为的。嗯，很空心的人，我就感觉他活得应该挺快乐的，因为他没有什么东西在心里，去哪儿都是可以被填满、被充盈的。你跟志胜做的很像一个风格的。没有太多犹豫的风格啊，没有，不犹豫，极简风。谁啊？这就是在荒岛上天天救我们命的导演，那是我们那个岛哦。因为我觉得是他们撑起了那片岛，因为他们要负责我们所有人的安全、物资，然后下大暴雨的时候，他们也得立刻出现在我们面前，所以我就做了一个人，托起了一个岛。你这也好，看出来是条小狗。我这里头还藏了一颗我送给他的爱心，这是我的狗。然后我希望他下辈子可以做个人吧，虽然狗也很快乐。他现在不在了？在，现在可乖了，可能。或者说他如果有下辈子的话，还是做人更开心。虽然我还希望他做我的狗。海涛老师，这个是肠子在外面露着，这是腹肌。哦，对不起，腹肌，我对这东西有点向往。哦，明白。我看看，
好吓人，你就感觉像那个肠子被你翻出来了似的。哇天，哇你这好大呀！你这挺酷的。老师，我可以讲解一下我。可以可以，你说。特别想讲，因为不讲他一文不值。全靠讲。我的这个作品的名字叫做36%。嗯。对我来说，只完成了36%。嗯。其实我唯一，他整个身上我唯一做好的就是。他的腹肌，他的心脏，哦，是我希望他有一个强心脏，就是他的大脑也不完整，他的心智其实不健全，腿也不是完整，没有关节，但是他的心脏是完整的，我希望他是有一个强心脏，啊，嗯，这个很深奥，就是海涛哥的意思是，做一个人最重要的是有心脏和腹肌。你当时给我打的。解释的一文不值了，有点。就是人需要强心脏，还有一个自己喜欢的东西，你喜欢的腹肌，所以你希望他有腹肌。哎呀，我说对吧？你讲没有？你是海涛哥，你就是吧，捏的一般，但是讲的贼好。哎，要不怎么得讲呢？要不不是一文不值了。虽然没想好怎么做，但我已经想好怎么解释了。我现在就知道。我看别人都已经捏出成型了之后。哇，鸟鸟那个手好看。我自己啥都没有，就有一种那个写作文，可能30分钟写作文，我都构思15分钟了，还一片空白，我都不知道在写啥。现在就这，用手搓了四个球，有啥建议？霍兰老师捏了四个蛋，问有啥建议？老师，你做了四个胚胎，特别好。老师，我不需要建议了，我做的就是胚胎。我特别想写作文，不知道该写什么，然后就在这边非常焦虑。写了几个字儿，写了几个字儿，然后时间就越来越少，越来越少。没写什么时间，但你会看到其他人都已经开始要有做起来成型的东西了。你这个胸捏的很挺拔呀，还有腰，还有臀，还有背展，可以。哎呦我天哪，你弄得也太好了！哎呀，哎呀，我的妈呀，我的妈呀，哇塞，哇，有这么好吗？你给我说懵了，有这么好吗？哎，你俩这个哇，好可以呀，建国弄得也好，谢谢。我觉得我想变成一个那种随时来随时都能让你放松的那么样的一个人。这个蚁人每次都是人家过来他这里放松休息，但其实他一直也在休息，所以我就尽可能拿这个度吧。哎呀，橙子，你的这是啥呢？一座海边的山。你没看这有一个船吗？我本来就喜欢到山上，我的想法就是有一个人坐船来到了这个山，然后通常我们不是说山不在高吗？有仙则名。然后那山上呢，若隐若现的可能会坐着这个人。你也不知道本来就坐在那还是一块石头。哎呀，一股子禅意。哎，这边你的主题是什么？我升华一波。海豚。为什么是海豚呢？因为海豚它很有灵性嘛。我特别喜欢海豚，哦，就是它的性格，哦，对，然后很热爱音乐。饺子还在这呢是吧？东北媳妇儿。饺子就是一种就家的归属感，对，但是爱放在最前面。哎呀，总结的我会点这个，会点，看看这边的啊。我这是一个拥抱自己的人。哎呦，我希望每个人都可以拥抱自己，因为很多时候我们都是一个人，自己在调节和安慰自己。希望每个人能接纳自己。你拥抱自己的人我可以感觉到，但你同时又把脚连在一起了，其实这是一个很强大的蓄能的一个状态。其实你是一个本身自己就知道怎么给自己蓄能的人。我懒怎么样？确实看出来了，就确实有点慵懒的感觉。月月啊，你要看正面，你这看的是背面。我给你升华一波啊。你升华，这是一个超人，因为超人是每个人心里的梦想，每个人都想拯救世界。不是，我只是在弄我的微信头像。啊，谢谢啊，我是这边啊。你这就很野性了。
你有没有什么更深层的含义呢？因为我目前没看出来，你稍微提示我一点。哥，你就说谁干得过谁吧。哎呦，我谢谢你们俩啊。我再好好想想我这个怎么解释吧，做坐是不行了。可以是高达工厂的那个组件。我就是组件，这就是不同的人头、身子、不同的腿儿，你可以，这是不同性格的人，这竖着其实是一套，但其实你也可以错综着拼，这就是非常纠结的人。你看身子也扭吧，腿也不知道往哪开口，大概就是这个想。但我实在是水平太差，想法挺好，想法挺好，有这么一句话也可以了，也可以了，想法挺好就好。你这哇，是一个掌一个拳头，嗯。梁老师做的最写实的，太写实了，这太像了。你是照着自己手做的吗？是，手是很日常，但是又很灵活的存在。但是手如果手心向上摊开，把脆弱暴露在外面，对我来说太没有安全感了，所以我想让它半握着。但是我捏的时候，我并没有想到它捏出来比我想象中要更紧一些。可能因为想自我保护，所以呈现出来的是稍微有一点攻击性的，但这并不是我的本意。但我觉得每个人心里也有这些冲突，他也有战斗力很强的方面，也有破碎重组的部分，也有安静的自我疗愈的部分。所有大家的这些的组合叫内心世界。很神奇，你做一个什么样的东西恰好能反映出来你自己的内心。小善是做了一个拥抱自己的人，我觉得可以看出来小善是一个内心很敏感很纤细的人。雪晴呢，她做了一个在岛上救过她一命的恩人，我觉得雪晴是一个特别愿意记得别人的好的一个人。我觉得基娜那个她捏出来，我感觉就看到她的心灵的状态，很纯粹很简单。比如说你王子奇做了一个哥斯拉，有还是内心有点那种男孩那种中二。哇，你这个很具象啊，你这个有练胸啊，很饱满，腿更猛，你看这 腿更猛，你看这腿，没有爪子，爪子弄不来。给，嗯，站起来，可以，怎么样？太瘦了，太瘦了，加个掌，这个爪子还可以。还加了两个这么小的爪子，走吧，吃饭去吧。走吧，吃完饭。走了，老师吃饭了。我等那个最后一位。王子奇走了，吃饭。马上马上，你们先去。走，吃饭，不管他。较劲儿了，先。较劲儿了。较劲儿。我得把他当给做了呀，不能没当啊。我很喜欢这个细节，就是肌肉的是吧？对。我透过这些雕塑认识到了这些新的朋友，我从雕塑上看到他们的内心的一些东西。行，完美主义者，吃饭去吧。好，还蛮有意思的，是吧？蛮有意思的。也许我自己也会买点泥巴试试。你住哪儿？住我们那儿，跟我们一块。哦，太好了。请注意，请注意，牧牛流马已经出摊了，快来抢购！王新月啊，去屋里把那个钱袋拿来。王新月，王新月，有龙珠吗？有龙珠，多少钱？多少钱？66，这么贵啊？我们50行不行？来，便宜点，你这有零有整的。老师，我不是老师，老师是明码标价的，我是个嘚儿。你是个演员？我是个嘚儿。50行不行？50，聊聊价格嘛，你这一点还价没有。什么龙珠啊？哦，多少钱？66，66买呗。那找5块钱，找5块钱。还有啥？掏你瓜子吃的吗？可劲了。一把香菜卖5块，你是吃准了我爱吃香菜是不是？搞诈骗。10块，一共10块啊。牧牛流马还在，买点小葱，买点鸡蛋，炒个饭。我也打算炒个那个菜吃。
屋里迎来了不少新朋友。作为东道主的各家各户都开始忙活招待起来。做啥呢？剩点肉吗？他炒个饭，我炒个白的。行。他们来的都有自己的朋友，那孙姐肯定我们几个招待，因为我们熟嘛。你炒个鸡蛋，哥哥，咱们来。我能干点什么呢？你给我洗吧，我干点活。没事，有我在，你的手不能沾一点什么，那个叫什么来着？哎呀哎呀！那我这属于蹭饭也不太好啊。没事儿，你来哥哥这儿，哥哥能让你饿的。哎，哥哥，你这别切着手啊，看着胆。